中医认为，儿童的咳嗽与哮喘多由于体内的气虚加上外受风邪所引起，有时千言不愈，也多因外感后痰湿阻滞不化所致。在这边要说明的是，气虚其实就是我们平常说的免疫力不足，外受风邪就是病菌感染，痰湿阻滞则是一般感染后痰液尚未完全清除的情况。治疗这类症状，重点在于调整孩子的体质，平衡内在的阴阳，并且缓解急性症状。我们会根据每个孩子的具体情况，制定个人化的治疗方案，确保用最合适的方式帮助孩子恢复健康。